权威代理雇佣案件解决劳资纠纷，请找妹021-254-2903。现代人的养生意识越来越强，所以在平时也非常强调食物的多样化。水果作为生活当中必不可少的一种营养，平时要多吃。水果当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多种矿物质，可以及时补充人体所需的营养物质，促进人体的新陈代谢和能量代谢。水果当中含有丰富的碳水化合物，可以及时补充能量和水分，缓解疲劳。每天适当吃点水果，可以促进蛋白质的消化和吸收，可以促进肠道的蠕动，改善便秘。三种水果已被列入致癌名单，吃多了致癌是真的吗？我们一起来了解。一、催熟的香蕉。香蕉属于热带水果，一般商家是在香蕉没有完全成熟的时候就摘下来，然后再用乙烯粒进行催熟，所以到达消费者的手中，香蕉已经完全熟透了。很多人说经常吃这种催熟的香蕉是有致癌风险的，其实这种说法是没有任何科学依据的。乙烯粒是一种非常安全而且常用的植物生长调节剂，它的主要作用是促进果实的成熟，比如香蕉、芒果等水果。其实香蕉在自然成熟的过程当中本身也会产生很多的乙烯物质，对未成熟的香蕉使用乙烯粒的目的是让其散发的乙烯气体催熟香蕉，让香蕉内部自行产生内源乙烯，在这个过程当中不会有害的化学物质产生，所以更不会致癌。二、打蜡的苹果。有很多人去超市购买苹果的时候发现苹果特别亮，但是买回来之后用削皮刀削一下会有一层蜡，很多人觉得经常吃这种蜡会给身体造成威胁，甚至有致癌的风险。其实苹果本身就会分泌一层蜡来保护自己，但是这一层蜡是比较薄的，很难分辨出来。苹果从采摘、分拣，然后装箱、运输等等过程，会让苹果自行分泌的蜡被破坏。为了防止苹果的水分流失被微生物入侵，很多商家就会在苹果的表面打上一层蜡。不过这个操作是符合中国食品安全规定的，所使用的果蜡、巴西棕榈蜡也是可以使用的，如果大家非常排斥的话可以削皮之后再吃了。三、冷冻的水果。有一些水果冷冻一下是格外美味的，但是有人说冷冻的水果当中含有亚硝酸盐也容易致癌，这种说法是没有任何科学依据的。本身水果当中的硝酸盐的含量就非常低，所以转化成亚硝酸盐的含量也是微乎其微的。不过大家需要注意，大部分冷冻的水果营养价值会大打折扣，因为冷冻的过程当中细胞会被冰晶所破坏，细胞内的水也会跑到间隙当中让水果脱水，而且这样的水果也存在一定的安全隐患，因为如果冰箱当中存在细菌的话就很容易导致细菌污染，吃了水果之后容易出现腹泻等症状。那么真正有致癌风险的是这种水果，发霉的水果。水果是非常不容易储存的，在平时稍不注意就很容易出现发霉腐烂的现象。有一些人觉得烂了一小块丢掉十分可惜，就会将发霉的部位去除，然后继续吃剩下的部位，这种做法是非常危险的。发霉的水果已经感染了黄曲霉毒素，而黄曲霉毒素的毒性非常强，相当于砒霜的68倍，有强致癌性。而且即便没有发霉的部位也早已经被感染，只是我们肉眼看不到而已。如果经常大量吃这种腐烂的水果，很容易诱发食物中毒，出现恶心、呕吐、腹泻等症状，严重的话还有可能会诱发癌症。我是东方，祝您健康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